败犬女主第9卷也是终于更新了，但是就舆论上来讲，这一卷是彻底炸了。在熬夜超燃阅读之后，我发现啊，这确实可以说是败犬这么多卷里写的最烂的一卷。但是你说它就这么烂尾了、坠机了啊？我觉得也不至于，因为这一卷烂的更多的是3个配角。温水的问题，只要雨森他自己意识到，那还有的救。那么大家好，我是玩乐，今天我们来聊聊败犬女主最新卷。首先，败犬正常来说一卷会有2个主体构成，分别是以温水感情线进展为代表的主线，和以各种配角故事为代表的分卷故事。第5卷的加速，第6卷的柠檬，第7卷的白玉都是这种感觉。这一卷最主要写出问题的就是分卷故事。对于樱井、放虎园、云雀的人设可以说是颠覆性的。简单讲一下，就是放虎园和樱井是表姐弟，不过他们家庭比较复杂。正常来说应该是放虎园哥哥继承家业的，结果他哥跑路了，然后家里给他出名了，一切的重担就跑到了放虎园云雀身上，然后他就崩溃了。在他崩溃的时候，青梅竹马兼表弟的樱井安慰了一下他，然后他们就擦枪走火了。然而此时他们2人一个是初中生，一个是小学生。之后事情败露，放虎园云雀一度要被找别的人订婚，家族里吵翻天的时候，他们的另一个青梅小春就跑过去说都是误会，其实樱井是在和自己交往，这才帮忙化解了这个危机。然后樱井和小春就开始了交往。樱井虽然很珍惜和感谢小春，但是他心里还是喜欢放虎园的。小春就用各种方式想让樱井更加重视自己，包括但不限于和别的男人搞暧昧，让樱井吃醋。结果樱井啥都没表示，从小学开始交往到高中了，这么多年了也没把话讲清楚。放虎园甚至都比他主动，知道自己和樱井成不了了，时不时还会撮合一下小春和樱井。虽然之前提到小春他其实也挺尴尬的，这一卷就是小春拜托温水他们推进自己和樱井的感情，结果失败了，2个人情感破裂，小春最后和樱井分手了，而樱井最后和放虎园也正视彼此的感情，然后来了个雷霆分手炮。上面这些剧情放到任何恋爱作品当中都是必定会有争议的，其中争议内容包括但不限于初中生猥亵小学生近亲性行为，有女朋友却还对自己的表姐恋恋不忘的渣男行为，交往多年却从不和自己的女朋友把话讲清楚的软蛋行为，刚分手就跑去和自己表姐打牌的神人行为。你可以说樱井这些操作是合理的、符合人设的、有逻辑支撑的，但是不妨碍他是个让多数观众感到恶心的神人。人家杀人犯杀人也有动机，也改变不了他杀人的事实啊。动机再合理，他的行为就是让人恶心啊。我觉得樱井这个角色的存在其实就是作为一个反面案例。后记里雨森也表示这一卷是不得不写的，也就是说这一卷的这个三角恋肯定是有些地方会在未来让温水想到，然后进行反思的啊，总不能是帮助吧，只能是反思了。温水说不定未来就是想到樱井这个软蛋，然后站起来把话和老马讲清楚了呢。但是不妨碍樱井这个角色让大伙感到恶心啊，甚至我对樱井这个角色的讨厌程度已经超越了同样被打为神人的放虎园和小春了。说到底，放虎园的神人行为也就是对樱井出手嘛。后面樱井和小春交往期间，他也没干多余的事情。小春虽然说操作过于激进，但是你樱井确实是个软蛋啊。小春激进一点好像确实没啥问题。至于争议比较大的要和温水开房啊，其实是小春当时误会了，他以为温水要和自己开房，然后他本人又已经是崩溃状态了，温水人又特别好，所以小春就顺从了。最后也是老八出来解围了。总的来看，其实本质是温八堂，这老八的心思是一点不用猜了。我觉得小春和放虎园算 0.5 个和 1.2 个神人，樱井已经算是人神了。不管他的写作意图是如何的，这个角色包括这一整段支线都是让观众感到不适的。就算排除让人感到不适的什么近亲和 CCB 情节，他这一段故事写的也很难说达到及格线。毕竟樱井的人设就算除去这些内容，也还是个软蛋渣男啊。如果这一段剧情是发生在别的什么本身就低气压，然后比较阴暗潮湿的小说里面，那我会觉得很正常。但是在败犬这么一个主打恋爱喜剧、主打青春恋爱、以新时代喜剧元素来解构败犬概念的小说里面，突然冒出来这么一个主打原生家庭、讲述近段之恋的狗血剧情啊，确实是和作品主基调完全不符。纵观败犬之前的配角故事，也从来没有这种纯粹的神人。大伙之前吐槽神人，那也是搞笑方面的神人更多一点，这一卷是真的雷霆意义上面的神人了。那么讲完最烂的一卷支线后，我们来聊主线。这一卷的温八感情线几乎是没有进展，但是我也不觉得网上直接说温水是纯渣男的言论是正确的，因为雨森其实很明显的写出了温水对于恋爱知识的担保。你可以说温水做出的行为很渣男，但是他本人肯定是没有意识到这点的。这就引申出来一个从第4卷开始就一直埋着的一个问题，那就是作者明明要写一个不懂恋爱的男主，却总让他做出一些和别的女生的暧昧行为。如果说前面只是有所倾向，这一卷只能说是雨森直接不演了，他就是要用这种方式端水搞党争赚钱。我觉得主线有问题的地方有2个，一个是违背了观众的预期，一个是雨森这一卷写
写了很多自以为很幽默的内心活动。首先是第一点，有人可能会吐槽是观众们过度期待，但是这个期待是怎么来的呢？是雨森自己上一卷打出来的。他让温水明确了老马是朋友，将温巴的合理性往前推了一大截。那么观众有所期待是很正常的，就算你这一卷不想进展的那么快，你多给点温巴糖也行啊。那么我们来看第二点，雨森自以为很幽默的内心活动。其实这一卷温巴情节还不少，比如说两个人一起走夜路，两个人阴差阳错的住进了小春安排的房间里，孤男寡女共处一室。老八对小春说温水是我的，还有花火大会这些情节，你就算不能推进一下主线，你好歹多发点糖啊。结果糖确实是发了，但是这一卷温水的内心活动写的实在是太有问题了。比如说温水在小春的计划失败，自己和老八无处可去以后，他居然会思考要不要给老八丢在这里。又比如小春和樱井闹矛盾，然后跑到自己家里之后，他居然会对着朋友的女朋友开始幻想新春生活，感觉温水就像是被吞噬了来到高中以后的记忆一样。诸如此类让观众们在吃糖的时候突然噎到的心理描写在这一卷还不少，这也就导致了这一卷尽管温水除了没和老马把话讲清楚以外，别的操作还是挺正常的，但是观众们就是看他不顺眼，因为这种突然雷人一下的内心思考太多了。这本质是雨森想要人为限制温水的感情进展，但是却又在之前把进度推得太前产生的割裂。这种描写不是什么幽默，是在膈应观众呢。雨森这一卷接着搞党争，把作品往下续的想法其实挺明显的，但是手法实在太过于拙劣了。要么限制温水的智商，让老八明确说出温水是自己的之后，温水继续当傻子；要么搞端水压抑的内心思考，发温巴糖也不好好发。还有老马这个死缓是真够长的，别给我老马写成工具人了。不过其实主线上面只能说还有的救，毕竟温水最大的问题是一堆内心思考写的挺膈应的，实际上的行为倒是还没做出什么逆天的事情来。只要雨森后续变成人类就还有的救。至于这一卷的配角故事还是滚到垃圾桶里去吧。总的来看，这一卷我给个4分，这4分是给老八的。这一卷确实是最烂的一卷，一个是配角们的故事写得令人不适，一个是主线中把观众们积怨已久的情绪点燃了。但是你说它就这么烂尾了吗？我觉得也不至于，这一切还是在可控范围内的。起码樱井他们那几个神人的故事是真过去了，接下来温水的感情线该有点正面进展了吧？希望低谷之后能迎来反弹吧。那么解说视频这2天就会更新，我们下期再见，大家拜拜。